觉得到底是国民党比较可怕，还是柯文哲比较可怕？因为大家都会说，哦，我们看到柯文哲要列解国民党，好像有点希望他这样子做，但是又不知道柯文哲可不可以值得信任。吼，我一贯的回答都是柯文哲绝对比较可怕，因为他在不只是。2016年的时候，那个时候被台大一刊访问，他说中国要他选总统嘛，一直到2018年那个时候，他其实就已经去中国。那个时候其实有非常多说他是不是跟共产党开始越来越亲中的这个挑战，他就说那个杨宪宏当时问他说，那你怕被染红，你就不要去中国啊。结果柯文哲当时对他的回答是说。我去中国是为了要让共产党对我放心，所以你可以看到哈，不管是今年年初，其实我们就陆续有听到非常多台商在说，应该中共那边支持的就是柯文哲没错，因为已经开始有放风声了。那一直到后来他现在提这个许春英嘛，然后一直到蓝白合的这些东西哈，富士康又出问题，其实陆陆续续的迹象我们都可以看到啊，中共押宝绝对是压在柯文哲身上。天麟的那个照片被抛出来嘛，然后上一副就跟我讲说。你觉得那是真的在打民进党吗？打绿的吗？我说这当然是打绿的啊，赵天麟绿的啊。他说上一会就说不一定哦，搞不好是给另外一个人看。消去法只剩下一个柯文哲，难道是在警告柯文哲吗？我这一整波蓝白合其实。那个时候有访问郭台铭嘛，郭台铭就有点迟钝说，我看不懂，我要消化几天。那时候看到想说，哇，郭董是不是已经这个智力上有一点开始？然后我其实也有点这种感觉。大家小时候有没有看过一个节目，是美国的节目，就是有一个人他会拿到一个，比方说别针或者是什么一个小东西，然后他开启任务，就是他要跟你换。比方说你刚好需要别针，你就用一个更有价值的东西跟他换，换完之后他再用这个东西再去换下一个，换到最后会有，比方说换到一个船。一辆车子什么这样子，我其实看柯文哲，我觉得他非常常年来就是一直在做这件事情，就是他有的并不多。你看他有的东西，其实他背后你说真的很有能力的幕僚也没有，然后真的说有很地方的组织也没有。可是他一路上用这种民调喊话、利益交换的方式，一路换，现在已经换到要蓝白合，而且已经谈了这么长一段时间了，甚至连侯友宜都快要被压下去了。其实真的非常厉害。但是我看到一个有点心酸的是，他们刚刚是在那个宜兰的玄天上帝的庙参拜嘛。玄天上帝他这个神明他的背景是说，他因为看到这个苍生啊在受苦，那他本来其实是可以继承这个天上的王位的，可是他看到苍生受苦之后，愿意放弃继承王位下来，就是照顾我们的这个人民吼。结果你可以看到去参拜了2个蓝白的这个。有可能是总统候选人的人是完全反其道而行，就是没有人在管蓝跟白的支持者到底需要的是什么，却一直在利益分赃、政治分赃。那刚刚有说他们谈的前面3个步骤，第一个是谈理念嘛，再来就是谈后面的立委跟最后总统选战。那为什么第一个谈？因为理念全部念完吼，功课交代有做到之后，才可以开始谈重要的事情啊。真正重点都是在后面，所以我其实看完之后觉得非常感慨。那我也在观察说，柯文哲到底可以用这种。联合次要敌人、打击主要敌人跟列解国民党的方式可以走到多高？那我其实最近在一般就是这种比方说客厅会啊，或者是跟一线选民接触的时候，大家都很想要问一件事情，大家问我说：心态，依你这样子看啊，你觉得到底是国民党比较可怕，还是柯文哲比较可怕？因为大家都会说，哦，我们看到柯文哲要列解国民党，好像有点希望他这样子做，但是又不知道柯文哲可不可以值得信任。吼，我一贯的回答都是柯文哲绝对比较可怕，因为他在不只是。2016年的时候，那个时候被台大一刊访问，他说中国要他选总统嘛，一直到2018年那个时候，他其实就已经去中国。那个时候其实有非常多说他是不是跟共产党开始越来越亲中的这个挑战，他就说那个杨宪宏当时问他说，那你怕被染红，你就不要去中国啊。结果柯文哲当时对他的回答是说。我去中国是为了要让共产党对我放心，所以你可以看到不管是今年年初，其实我们就陆续有听到非常多台商在说，应该中共那边支持的就是柯文哲没错，因为已经开始有放风声了。那一直到后来他现在提这个许春英嘛，然后一直到蓝白合的这些东西富士康又出问题，其实陆陆续续的迹象我们都可以看到啊，中共押宝绝对是压在柯文哲身上。为什么？因为他是一人政党，所以其实买断他或者是有他的把柄。对于接下来的操作是非常容易的。这个需要再去咀嚼一下哈，因为这一局真的有点乱了哈。那有一个部分哦，东豪哥你比较知道内幕哈，因为沈富雄啦，刚刚我不是讲说沈富雄讲说差一点哈，几乎要把侯友宜给卖了，对不对？那侯友宜现在最担心也是这件事情嘛哈，因为。
怎么会没有我的时候就开始谈？那为什么不能瞧一个有我的时间谈呢？对吗？我这样的思考是不是合理？而且侯友已经其实侯金体制他们的角色都有点被退出了。你看到金溥聪最近也不断的被放话，而且根本的没角色啊，对啊。那金溥聪是很清楚嘛，他就是鹰派的角色嘛。那鹰派不想和的，要有主体性的那一块，已经慢慢的被战场已经丢出去了，没列代际啊，换我们这些我们要团结的、我们要和谐的这一派出来了，那局势怎么变？先讲一个，不晓得应该算八卦还是揣测还是什么哈。我前几天跟上一夫，我们在一起。然后我们在直播，就在讲，先讲那个从天麟的那个事情开始。然后呢，因为这个跟刚才新在讲那个有点有趣哈，我们就在讲说，天麟的那个照片被抛出来嘛，然后上一夫就跟我讲说，你觉得那是真的在打民进党吗？打绿的吗？我说这当然是打绿的啊，赵天麟绿的啊，他说上一夫就说不一定哦，搞不好。是给另外一个人看，我说另外一个人，总统候选人，总统候选人，我就说这个郭台铭已经好几年没有去中国了，不是郭台铭，那这个赖清德也没有去中国了，然后不是赖清德，然后说那总不会是这个侯友宜吧？啊，不是侯友宜，我说那消去法只剩下一个柯文哲，难道是在警告柯文哲吗？好。我如果这个话是我讲的哈，你可以说是偏绿的，在这个抹黄这个柯文哲，可是上一夫他不会是绿军的，他不会是偏绿的。我直接讲那么白话文，怎么会有这种思考出来？就说那些照片在警告谁？警告谁？第二个，为什么没有侯友宜？侯友宜就怕被卖掉啊。没有啊，怕被卖掉，不是要去监军吗？你去不去根本不重要，要卖你的时候你去也没有用啊。东豪哥，假设我今天我说，我们要来谈一个跟你跟我有关的事情，可是最后冒出一个完全没有关系的，变成易川跟朗东，然后我本来是在邀请你嘛，变成别人的时阵，那个气氛是什么？那不就是摆明了瞧不起人吗？柯文哲本来就瞧不起啊，所以才会所以当初那句话当然很伤侯友宜啊。侯友宜居然让他流出来，让柯志恩、让韩国瑜选都比你强，直接是这样讲的。不是，那个话已经不是说让你选你都选不上哦，对，就换柯志恩、换韩国瑜来都比你强，所以就没有信任基础嘛。那对柯文哲来讲有差吗？没有差，柯文哲继续赚到声量。是这个。沈荣基教授呢，他们就有观察到说四叉猫去发现有一点诡异的 YouTube 频道。那说坦白，我是看了他脸书我才知道，有一个叫做2Chill有这样一个频道。他说本来呢也没什么人订阅，而且呢已经停更了没什么在更新。结果在选前呢熊复活，演的这个风格跟以前也不一样。然后主要就是针对柯文哲歌功颂德啊，没关系，你要歌功颂德 fine， 但是呢居然。不只是拍柯文哲马屁，还在骂赖清德。那你批评也没关系，有凭有据就给你批评。但是他讲的是，他说造谣，讲到说赖清德根本没有踏入医师的临床。想说，今嘛是在选总统，跟医师临床有什么关系？你今嘛是在跟医生吗？对啊。不过因为他有造谣的这一块所以我们还是要有部分要厘清就有一个杨思棒医师，就一个去查讲无医是临床行偌久，还给了什么执照、证照等等这个东西。我去看了这一个频道这个频道，然后他的讨论的议题叫做柯文哲、赖清德谁才是真正的医生？原来是他。这个命题有点诡异，那你会怎么样来看这样的讯息？我觉得有医生身份的人踏入政坛，其实就算不踏入政坛，只要常常发表政治的意见，就常常会被打成政治医生，或者是你的医学资历有多强。因为我本人就深受其害，真的对。然后像那个史书华医师嘛，他明明自己本业牙医做得非常好，可是一直被打成什么团购医生、淘宝医生，就抹他就是没有专业，只会卖团购这样。没错。然后我也是，我现在明明就还在职业，但还是有很多人说，我现在是不是不会开刀或什么的？但是我觉得分两点看。第一个是说，要当政治人物，其实医师的背景本身当然是一个专业上的加分，但是它并不是你可以从政
表现比较好的一个保证。那另外一个再来看说它这里面造谣的部分，因为其实目前我跟大家讲解一下医师职业的方式，就是像我是医学系毕业7年之后，我们会进到医院实习，然后住院医师的训练，然后呢再考取这个专科还有次专科，我们要考2个东西。那赖清德副总统他其实是肾专，肾专的话就是要内科专科4年的训练，这个都是在当医生哦，不是在学校哦。那4年训练完之后，他还要再训练2年到3年才可以考这个肾脏次专科，而且呢，肾脏次专科其实是在所有内科的次专科里面算是数1数2难考的。为什么我知道？因为我老公就是肾脏科次专科医师，我们考试那个时候看原文书是那种2、3千面，然后全部都是英文，然后他考完这一次，下一次会换本。就是如果你这一次没考上，你要全部重念的那种，所以真的很难考。那回过头来看柯文哲好了，柯文哲的确在医院的时间很长，可是以外科来说，我自己是觉得他让很多医生看不过去的事情是什么？是他是医生没错，但是他很喜欢在不相干的事情上面拿医生来压人。就像最近朱立伦不是说什么婚前恐慌症嘛？他说我什么医学博士也没听过这个名词。对，他说我医学博士没听过，好像说我是医学博士，我讲的你们就要听我的。所以有点奇怪的是，我们大家都有听过对。不用医学博士，大家都听过。没错，后来明明就查出来，其实这个是明确的有一个症候群的名字。那他自己没听过，他还好意思说自己医学博士这样。但他目前的资历是这样就是他虽然很常说他是外科医师，可是他目前外科的只有外专。那外专执照其实是你只要进医院外科训练，大概3年多就可以考上的。他们2个都现在都从政，对不对？对。那从政呢，赖清德从政比较早，所以呢，他医师的资历当然比较短嘛。对啊。柯文哲从政比较晚，所以他前面资历当然累积比较久啊。这跟选总统有什么关系？跟他的支持者很喜欢听啊。对，他就说他是外科医生很棒，但是我回车了，外专不是那么难考。我跟大家报告。然后杨医师那一篇其实不只是这件事情，他之前还有做非常多的考究包括他说柯文哲很爱唠的一句说我是台大史上最年轻的医学主任。然后杨思邦医师就已经查证了，他说如果柯文哲有一个比他年轻的没看到就算了，有10个也就算了。他一路查台大医院的历史，查了50几个医生主任都比他还年轻啊，所以柯文哲完全就是在乱讲。对，没错。这经典，因为我没有把它看完，我想说，怎么这么多医生 list 一直列下来，是什么意思？就每个都比他优秀，超越柯文哲最年轻的那个主任医生，是不是？对。原来是这样。